记者许国珍台中报道，王姓男子开车携带一堆毒品在一中商圈并排违停，见巡逻警车心虚加踩油门逃离，此举引起警方注意拦查。他起初辩称是因为开 Uber 载客担心被取缔才急速离开，过程中身体却不自主发抖，因此露馅，被警方在车内找到蝙蝠侠、小恶魔包装的毒咖啡及 K 他命还有现金，当场拆穿谎言。台中市第二分局与才派出所警员肖杰龙、霍仲林日前执行青春专案，针对青少年最易聚集的一中商圈加强巡逻，巡经三民路、锦南街口时，发现一辆自小客违规并排停车，已影响到车流，准备开单告发。此时23岁王姓驾驶见巡逻车经过，因心虚慌慌张张的欲开车离去，因此举起人疑窦，警方立即追上前拦查。王男先是辩称因为开 Uber 白牌车载客违，恐警方取缔，一时紧张才踩油门要离开，只是盘查过程中警方发现王男语无伦次，身体不自主发抖，询问有无携带违禁品时眼神还不断闪烁起疑，果然在车内的中央扶手置物箱内查获装有大批毒品的白色塑胶袋，经清点共查扣蝙蝠侠毒咖啡包9包、小恶魔毒咖啡包12包、毒莓糖5包、 K 他命5包、现金43300元、手机一只。王男见大势已去，坦诚持有这些毒品，辩称是先前与友人相约一起看世足赛助兴时留下，至于毒品则是透过微信通讯软体向不知名药头购得，警方对他的说辞存疑，怀疑涉嫌贩毒，讯后先将全案依毒品罪嫌送办，再继续查毒品来源及流向。